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金总啊。年底了，也是套上自己的车了。平衡轴一响啊，不多说了，换一对平衡轴，是不是小套一手？接下来欣赏完整流程。首先安装这个2级塔轮啊，2点加1点，老生常谈。自己的车啊，随便来一下，加个90度。只要你开的也是早期款的3代 EA888，这个问题以后基本上公里数大了都能遇得到。安装3代的平衡轴套是比较简单的，怼到位就行了。然后装这个轴承的时候一定要打满油。像我的话是平衡轴和轴套都是一起换掉了，没有单独换一个键，防止返工。像3代的机油泵的链条是比较短的，所以说我们要把3根链条同时一起给它挂好，否则的话最后的时候机油泵的链条是挂不上的。所以说维修3代的兄弟要清楚，这3根链条一定要一起挂上去，要不然的话最后机油泵的链条挂不上，那就尴尬了。现在安装我们平衡轴的链板，然后使用这个专用工具啊，可以锁定我们的塔轮，不管我们怎么动作，这个塔轮都是不会动的。有了这个工具之后，我们给它锁定，然后安装上我们平衡轴的张紧器，然后安装上我们长链条，用专用工具对好位置，锁上我们的正时链板，然后顺时针转，找到我们正时链条的记号点，对好链条之后装这个长链板。长链板装起来比较轻松啊，装上2颗 M10的螺丝，打上扭力，然后顺时针把链条盘紧，这样子在装另一边的链板的时候就会很轻松。这个时候再把另一边的螺丝一锁，搞定，然后安装我们正时的张紧器。像3代 EA88 是没必要换链条的，但是这个链板啊这些也会碎，所以说我就直接给它换掉了，省得到时候又麻烦。这个新的张紧器有问题啊，所以说我直接装旧的，这个不影响用啊。然后安装过桥轴承，上面2边通通打油，然后用我们的外卡钳一扩，轻轻松松就推进去了，然后打上我们的扭力，然后安装3位4动阀，2颗都是反牙的，不要装错了，然后打上35扭的一个力矩。安装正时上盖，如果说有条件的，可以把这个正时上盖换成铝合金的，省得后期漏油了还需要换盖，可以直接换一个垫，这样省钱一点。然后依次把我们的电磁铁啊、插头啊给它怼到位，然后这个新盖啊，我们一定要拿过来也给它擦干净，防止上面有油。然后把这个铁钩子啊给它敲一下，这个钩子不敲的话，装上去很容易磨链条。5910啊，老生常谈啊，我自己的车我也用这款5910啊，所以说品质怎么样，兄弟们都是看得到的，是不是？用过的兄弟都说好，需要的话橱窗找。大油底和缸体的接缝口啊，也给它打上5910，防止漏油，然后平稳的装上我们的盖子，有定位点的。最底下的2颗螺丝是直通油底壳的，注意要打5910，否则容易渗油。插上机油尺，打上12牛的力矩啊，原厂是打8牛加45度啊。根据我们的经验来啊，打12牛一点都不会漏油，所以说兄弟们放心打。然后2个点位啊，我们螺丝给它取掉，使用我们这个安装大盘的专用工具，把它给它装上来，这样子的话里面的塔轮是100%不会动作的。所以说有专用工具和没专用工具都能干，但是有专用工具呢，干起来很舒服，完全不用考虑塔轮掉了又要再来一遍这那的。然后这个角度可以看一下我们的齿轮有没有贴合住啊，齿轮有贴合住，我们就直接安装螺丝。这个螺丝上面有一个密封圈，一定要注意，这个密封圈一定要给它推到底。安装完成呢，然后再把这2颗螺丝给它锁回去，给它扭力打紧，然后安装我们的皮带张紧器啊。曲轴大螺丝要等我们的发电机皮带啊全部的东西装好了之后，再来进行一个预警。曲轴大螺丝啊，150牛米加一个90度就可以了。视频到这就结束了，感觉还不错的，记得留下你的点赞加关注。